今天带大家去亚洲最大的风俗街区逛一逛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大名鼎鼎的歌舞伎町一番街。先从名字给大伙儿解释啊。首先，歌舞伎的意思呢，它不是像我们中国人想的那样啊，它不是失足妇女的意思。在日本，这个词更多的呢是倾向于舞台剧某种演员的意思，它是有男有女的啊。其表演的内容呢，也更像是我们这边的话剧。那后面的这个町呢相当于小巷子的意思。那最后面跟着的一番呢，就是最棒的意思啊，一级棒啊，就是这个词的音译。那这条街连起来的翻译呢，就是最棒的话剧演员一条街。当然，这当然是字面的意思啊！你别说日本多发达怎样怎样，它其实和绝大多数现代文明一样啊，它是又想当美女又想要牌坊的。所以歌舞伎当然不是失足妇女，但是歌舞伎町一番街里的歌舞伎，它还真的不是前边说到的啊这个歌舞伎。没错，它就是你我这些老色啊，是吧？想的那样。否则它这个地方它也不会成为全世界单身旅行的日本第一站呢。啊，你真的以为是那么多人喜欢看话剧啊，亲？那你要是说，哎，老婆，我这次是蜜月旅行，我能不能也去看看？那你能问出这个话，我得叫你一声大哥大。我觉得全中国男同胞的家庭地位就要靠你提拔了，你赶紧回来开课吧，你还旅什么行啊？你这样的人出去旅行，就是对先进生产力的不尊重啊！都送他100万，将来忠诚于我的人，那就是几个亿了，听众掌声。当然，我这是开玩笑啊。歌舞伎町一番街其实不仅是能够让男同胞大健康一下的，你要是同意的话，你的女朋友也可以大健康一下。你看看这一个个风姿卓越的牛郎桑啊，他可能真的是全世界一枝独秀。抽烟吗？啊，no。乌龙茶。那你说我俩都不去，我们是正经人嘛？那这个地方还值不值得你逛呢？其实歌舞伎町一番街除了上面说到的风俗产业之外啊，它还是有很多吃喝玩乐的地方的，什么小酒馆啊、泰国菜啊、中国菜啊、娃娃店啊、看电影啊、情侣套房啊，这里其实都是应有尽有的。所以歌舞伎町一番街在日本人的眼里啊，它其实就是一个夜生活的场所，其实没有那么多的颜色在里面啊。你看这帮小伙子啊、小妹妹放了学都坐在那儿席地而坐，就在那儿喝酒。最后呢，给大伙儿解谜一下中国人去这儿啊问的最多的2个问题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这个无料案内所是个什么玩意儿？无料啊，其实就是免费的意思。案内所呢，就是介绍所的意思。那是不是真的这些人会免费的给你介绍小姐姐呢？啊，你记住，年轻人，就是你自己在街上亲自搭讪来的小姐姐，她也不是免费的，懂了吧？第二就是据说啊，这个地方它不待见咱们中国人，对咱们是有歧视的，这是真的吗？不接受中国人，这是真的，但是有歧视啊，我看还真不是这样。其实不管你是哪国人啊，只要这个小姐姐看你是外国人，那么他们一般啊都不会跟你有太过亲密的这种行为。这不是歧视不歧视的问题，而是因为语言的不通，它会惹出很多麻烦。毕竟啊，它这里的项目和咱们这边的大健康产业的服务标准它是有差异的。至于差异在哪里呢？我这里肯定就是不便诉说了啊。你要是非常想知道的话，可以私信我。好了，关注老庞多一点，每天见识多一点，下期再见。